福建宁德山海相连，大陆海岸线1046公里，海域面积 4.46 万平方公里，均占福建省的三分之一左右，渔业资源丰富，是中国大黄鱼养殖的核心区，享有中国大黄鱼之都的美誉。从濒临灭绝的物种发展成为如今年产值上百亿元的富民产业，宁德也不断续写大黄鱼的国鱼传奇。日前，中新社记者来到宁德实地走访。大黄鱼又叫黄瓜鱼，其体色金黄，嘴唇鲜红，肉质洁白细嫩，营养丰富，有着国鱼的美誉。位于宁德市蛟城区的三都澳观景洋，是中国唯一的大黄鱼内湾性产卵场，至今还流传着观景洋半年凉，黄瓜叫，渔民笑的歌谣。然而，20世纪70年代因过度捕捞越冬群体，致使大黄鱼资源濒临枯竭。为拯救大黄鱼资源，闽东水产科技人员开展了大黄鱼人工繁育与养殖技术研究。大黄鱼的种业是我们大黄鱼产业的最核心的基础啊，是这个基础的基础啊，种好了啊，才会养出好的鱼，才生长快，品质好了，而且这个种业是一个比较长期的一个过程啊，一般都有十几二十年甚至三十年。为了这个拯救或保护这个大黄鱼资源，这个我们闽东的水产科技人员从1985年开始啊，就进行了这个大黄鱼的人工繁殖技术研究，终于1990年就完成了百万尾的这个批量育苗哈，1995年就取得了成果，这个大黄鱼养殖技术成果转化，而且还指导养殖户啊，这个养殖也取得很好的效益。我们率先实践了科技和产业扶贫的啊这个理念。从濒临灭绝到人工育种养殖，最关键就是种苗。在海水养殖生物育种全国重点实验室，技术人员正忙着进行大黄鱼育种的技术攻关。厦门大学海洋与地球学院的徐鹏教授团队运用芯片和大数据技术检测大黄鱼的基因，加快大黄鱼等重要海水养殖对象的两种选育进程，从而不断提高海水养殖产业两种化水平，为产业高质量发展提供两种保障。那未来一个阶段呢，我们的养殖模式也在变啊，我们走向这个深蓝，走向深远海啊。我们这个养殖模式的变呢，其实也对我们的这个科技创新提出了新的要求。我们要选育更加有针对性的啊优良的品种，支撑我们这个未来的这种产业模式的变化。这样呢，在这个基础上呢，有更好的新品种啊来去这个应用到我们的养殖产业中去，最终啊能够实现这个产业的整体的健康的和可持续的一个发展。通过育苗业者近20年不断努力，宁德大黄鱼养殖群体种质明显提升，大黄鱼养殖产量已连续9年居全国海水养殖鱼类之首，是全国最大规模的网箱养殖和最畅销的海水鱼类。对于我们人所需要的营养来说，像海洋生物，特别是鱼类的这个优质动物蛋白，对人的健康是非常有益的。那但是我们毕竟海洋的这个捕捞产量是有限的，而且资源如果过度捕捞是不可持续的，那我们科技的作用就能够选育更产量更高然后成活率更高的这些优质的品种，实现海洋生物的人工繁育、人工养殖，然后更好的提高产量，丰富老百姓的餐桌。在宁德市蛟城区白鸡湾海域大黄鱼养殖基地，彩色新型塑胶鱼排成片，养殖户们正在投放鱼食。2018年以来，宁德市持续开展养殖设施升级改造，推动海上养殖绿色高质量发展，全面淘汰木质鱼排、泡沫浮球、塑料瓶等传统设施，采取群众改造、政府补助的办法，引导养殖户采用环保塑胶设施进行升级改造。此外，宁德市还创新建设海上社区、海上绿色养殖技术服务平台等，通过提升海上养殖管理与服务能力，推动大黄鱼产业绿色高质量发展。升级改造以后呢，一个环境好了，第二个环保了，第三个的时候鱼的品质好了，那个为什么没有用药，没有什么水质好了，然后呢数量的时候
不会输到以前，比以前还更高，把这个成本要降低下来，给消费者的优惠的价格。数据显示，2023年宁德市大黄鱼产量21.3万吨，占全国80%以上，全产业链产值超200亿，有30多万人从事大黄鱼养殖以及相关行业。闽东这位大黄鱼已经成为名副其实的致富鱼、振兴鱼。